突如其来的大雨将翠花淋成了落汤鸡。由于山路太滑，从牛棚回来时还不小心摔了一跤，身上沾满泥水。他找了一个破床单，胡乱擦拭了一下身上的泥水。随后翠花又取出半个包菜，准备切碎煮来吃。春季万物复苏，植物生长旺盛，田间地头的蔬菜供应也格外充沛。这种包菜生长快速，春季里家家户户都是炒包菜吃。几个孩子一人拿了一块生包菜，放在嘴里嚼了起来。生萝卜生土豆我倒是都吃过，像这种生包菜的味道我还真有点接受不来。据说吃起来有一股甜甜的青草味，虽然不像甘蔗一样甜得通透，却也被几个孩子吃得津津有味。随后翠花又从编织袋里抓了几把小土豆。山林间的野生土豆一年四季硕果累累，每到这个季节，餐桌上都会看到土豆的身影。当地人吃土豆不去皮，他们会连皮带瓤一起放进锅中炖煮。如果放在以前，翠花连洗都懒得洗。今天破天荒地将土豆清洗得干干净净，随后用镰刀切成大大小小的块儿。翠花一边切菜一边回头呵斥着几个孩子。三女儿因为吃不到包菜发起脾气，裂开大嘴哭了起来。妹妹弯腰又去拿了一块递给她，她这才止住哭声。蔬菜切好后，炉火上架上大铁锅，锅中加入少许食用油、咖喱粉和小茴香。这是翠花做饭的标准流程，即便是闭上眼睛，我也能清楚知道她的下一个步骤。其实翠花不可谓不努力，她每天起早贪黑，风餐露宿，吃苦卖力，奋力挣扎，照顾着几个孩子和这个贫穷的家。油热后先加入土豆，大火煸炒。请继续观看。